中东风云紧，那我们呢？昨天我们的行政院长说要防止偷渡走私，在讲什么？然后呢，赖清德说召开军事会议，昨天召开了军事会谈，要紧盯住中东。另外呢，中共双航母突破了第2岛链，小心他们。第3个航母福建号也快出来了另外将还有第4、第5那另外呢，这个说这个担心中国的军事施压要关心，而且呢说中国军事施压没有减缓所以要跟各个友方保持密切联系，要全面强化安全监控那另外呢，美国前国安顾问说，未来10到15年恐怕是世界最危险的时刻，特别是台湾他说呢，台湾这个是这个美国的最好的盟友，主要是在这么糟糕的地理位置，有很多地方美国的好盟友高枕无忧离这个冲突点很远但台湾在这么近，对大陆那么近又是美国的好盟友，所以呢，这个台湾对自我防卫比以前重视，但是还不够 ，not enough。台湾 GDP 3%国防预算不够，5%不够，10%不够所以呢不够 ，always 不够的了另外呢，美国没有办法比台湾更关心台湾的自身安全，就是美国关心你，你都不关心你自己那我怎么关心你呢？天助自助者，美助自助者，你都不关心了。比如说老共双航母，日本紧张的要死，台湾好像没事无所谓根本没关系所以你都不关心你自己了，美国怎么可能比你更关心你自己呢？所以呢，就是你要关心你自己也是这样那萧美琴接受这个挪威国家广播公司的访问说呢，美国对建构台湾防卫能力非常重要，靠你美国的啦，我们抱你大腿就是都靠你了而且呢，我们要维持现状，要捍卫中华民国宪法这好像是朱立伦讲的话现在突然变成萧美琴要捍卫中华民国宪法，破坏宪法都是你而且你要捍卫中华民国宪法然后呢，这国民党就说嘛，说你这是牛许婷说你这是吃自助餐要的时候就拼命吃，不要时就丢一边这个我不要，那个我不要你哪有真的这个尊重中华民国宪法，哪有真的要遵守中华民国宪法？从来没有那如果呢，《华尔街日报》说，如果美国不帮助以色列把伊朗核武设施这个干掉，就是表示美国没有意保卫台湾。其实我对华尔街这个评论我根本不同意，逻辑不通了，对完全不通了这是《华尔街日报》，你想想看，华尔街犹太人犹太人以色列，所以一定要川普去帮助以色列把伊朗给毁了，等等，以色列打人了对。以色列打人了，将来如果说两岸冲突是大陆打我们了，那美国要帮助大陆打我们了，不帮助打我们就不爱我们了，不帮助以色列打伊朗就是不爱以色列这讲些什么所以这种但是川普也那么笨，川普说好了，我会衡量不同观点，你有你的观点你反正我知道你到底什么意思了那另外呢，这个退将厉正杰是说台湾危险，我觉得也没那么危险，他的意思是说。3个航母都到了中东去了啦，所以呢，如果老共打台湾，美国分身乏术了。我也不认为老共现在会打台湾了，反正这都自己吓自己了。日本媒体说，日本的自卫队驱逐舰上个礼拜通过台海，要牵制中共，也牵制不了什么中共了反正都吹牛那这是第1岛链，日本、台湾、菲律宾；第2岛链，帛琉、关岛所以呢，这个大陆的这个2个航空母舰前后包抄已经跑这里来了所以呢就突破了这个第1岛链，甚至到了第2岛链去了那美国前将领布莱尔说，没关系，一旦打仗我们把它都摧毁了当然讲大话很容易了，你会摧毁他，他也会摧毁你大家彼此摧毁，彼此毁灭我们看一下。总统赖清德19号下午召开例行军事会谈，再度指示要求紧盯中共双航舰动向，更提及中东地区情势可能造成国际原油物料和能源价格波动。另一头，行政院长卓荣泰也请稳定物价小组密切关注包括油价、民生物价和股市的波动。How is he balancing the concern that if he doesn't choose to do that, that it would send a message to Xi Jinping about the U.S. commitment to Taiwan?
Well, the president enjoys a very respectful and cordial relationship with China's president. He has long maintained that. 可能是担心一来美国的态度让中共认为有机可乘，又或者是美方全神贯注盯着中东，等于对其他地区分身乏术。中东地区发生这个战争，如果持续有升高的趋势的话，当然会影响到其他区域的这个军力的部署。所以这个不管是总统或行政院长都有召开会议，那我们政府也都做好预定。巧合的是，英国在海办事处19号证实，英国皇家海军巡逻舰史佩舰6月18日通过台湾海峡，并强调此航行符合联合国海洋法公约规定的权利。这是自2021年后再度有英国军舰通过台海。所以我们也欢迎也感谢英国的军舰再次的经过台湾海峡，那来确保台海是一个公海。另一头，中共东部战区不意外的反批英国破坏台海和平稳定，各国如今不畏惧挑战中共所谓的法律战。来，这个晚会。我觉得其实赖清德他这个是三军统帅嘛，好，在这个时候当然是要出来这个，我不要说他摆拍哈，该开的会议还是要开，但是他会希望大家把这个目光呢再转到这个中东哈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战争上面去哦。那刚刚我们前面的2个部分一直在讨论这个以色列跟伊朗的这个战争哦，在这一次的以伊的这个战争里面，大家一直在讲就是说他们两边的一个军力其实是以色列是完胜这个伊朗哦，但是呢一部分大家也会讨论，就是说，那伊朗现在剩的这些包含在空战里面的这种什么中程弹道飞弹啊，到底可以撑多久？有没有听起来感觉非常的相似？我们平常也会讨论，就是说，假设有一天真的大陆要对我们做相关的一个攻击的话，到底台湾这边可以有多少的时间可以来保卫我们自己哦？但是呢，我自己看这一次的这个目前这个赖清德政府他们目前在这个整体的这个工作上面似乎好像在国际之间大家都还在担心会不会发生这个第3次世界大战啊，然后中国啦、俄罗斯啦、美国的这个总统都很忙碌之余呢，到底他在忙什么？好像他只有叫大家要开个会啊，关注一下国外发生什么事啦，他的团队们大家要认真。但是呢，他比较忙碌的事情，我觉得反而是放在自己内部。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奇怪的事情当全球大家之前讲说，在这个处理这个美国的川普在处理的这个对等关税的时候呢，他也在处理国内的大罢免。现在呢，以色列跟伊朗打成这样呢，他虽然是开了一个会，但是呢，我也看不出来他有把什么样的一个心思放在一个相关的一个准备上面我记得前阵子就是其实就这上个礼拜大家讨论最多的就是这个在野党的2个主席到底要不要去参加他的这个国安简报。后来呢，我们就决定不去了嘛，不去了之后呢，我倒是蛮注意这个总统府的这个发言人出来讲的话他呢，我觉得他有一句讲的很让我觉得其实。摊开来看，就是赖清德他只要一件事，就是那个防卫韧性。好，意思就是说，我们在野党呢这次去呢，可能他们在国安报告里面听起来，我觉得他一定还是会要一下防卫韧性的钱但是我们这次不去了所以让他这个防卫韧性也有一点破局了都对于赖清德来说，我觉得他现在不管对美国或是对在野党，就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尤其对在野党用情勒的有关军事相关的一个费用，他就是希望我们可以无条件的一个支持。我们当然非常支持防卫韧性相关的一个费用但是你在跟在野谈这种军事相关的一个经费的时候，我们完全看不出来你的诚意跟准备到底在哪里。好吧，我们看到刚刚讲过，第一岛链台湾日本第2岛链这个帛琉关岛，第3岛链已经到了阿拉斯加这边，然后夏威夷在这个地方大家有一个地理的观念。那他现在到这里来了老共的这个航空母舰到这里来了。来，林涛。我赞成刚才赵大哥讲的，就是说《华尔街日报》它基本上把2件不同的事情放在一起，根本就是情绪勒索啦，就情勒。那你可以看到这个现在的以伊的这样子的一个争斗，你可以感受到以前我们在那个大学在念这个教科书的时候，在讲1953年那时候 CIA 在这个伊朗扶持政权，然后1979年那时候何梅林神权把反帝国主义放下来，哇，那些全部的记忆都回来了，怎么到现在还在做这个历史
史一直在重演。那我觉得从这个以一这一次的争斗，为什么可以谈到回来台湾现在台海的危机？因为第一件事情，你看现在那个4道那个伊朗那个铀的浓缩，它是在一个80公尺的山，所以它又在内陆，所以一定是要美国的 B2 加上它的 MOP 的这些重量级的这些轰炸，挖地的60公尺的才能炸那个铀浓缩厂嘛，所以它要靠美国。第二个呢，因为现在看起来铁穹系统没有防止所有的伊朗这些弹道飞弹的这个攻击，所以你要靠美国的航空母舰，它在高空拦截的状况之下，它才要把这个标准3型的飞弹拦截。所以这2件事情告诉我们什么？是就算中华民国，就算台湾把军备提高到一定的程度，我们要拦截特定的飞弹，它是必须要靠美国的。否则你也达不到嘛，所以为什么中华民国每次都要觉得，就是说美国你要有防卫的承诺？那你说好，假设美国现在的这个承诺，我看也是这个无法啦，因为他已经把所有的军力移到中东嘛。现在美国拥有的11艘的航空母舰，通常4艘是运作的，通常5艘是休息的，2艘是预备的。你现在4艘里面有3艘，通通在中东在作战在运作。那台海当然会弱化嘛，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为什么台海的情势这么严峻，因为第一个，台海的紧张状态没有美国现在的国防的资源，而且中共也看得很清楚嘛，你现在根本没有办法这个依赖美国的航母群。会不会危险？当然危险。第二个呢，整体的经济局势，因为现在关税战导致的通膨，还有现在布兰特原油往上拉，整个通膨的局势，台湾现在面对的是军事的弱化、经济的弱化。那台湾现在在做什么准备？大罢免的准备。今天还在做中选会，等一下要公布这个整体的这个大罢免的日期，我们连军事的这个准备，连经济的准备都没有，在做大罢免的准备。然后国安简报是在设局2党的党主席，你觉得现在的中华民国的政府真的是看得下去的吗？所以我觉得萧副总统，你做这个挪威的专访，你也不用再演了，因为里面的内容都没有谈到现在台湾严峻的表现，你的解决方案是什么？刚刚林涛讲萧副总统，我真的也是笑完场，休息一下再回来。好，杨金龙说不会降息，美国联总会也不降息哦。不过瑞士啦，这个好几个有3个国家昨天宣布降息啊。英国说再观察啊。那呢，杨金龙说不会降息，为什么呢？不会因为主升台币而降息啊，因为你台币现在强势嘛，升了10%啦，关税还没涨，台币先行啊，先涨了10%。那如果说呢，你这个利息高，有可能呢台币继续强，利息低一点哦，比如像瑞士呢昨天宣布降1码，那知道它现在利息多少吗？0%。哦，换句话说，你去炒瑞士币，你没有收入嘛？而且瑞士还讲哦，央行说我可能降到负，你们再炒瑞士币要避险，我可以降到负，哦，就变成这样子啊。所以呢，我们不降哦。他说呢，就算是这个台币要升，我也不降哦，因为降息台币可能就不会升那么快啊。另外当然是房子的贷款啊，现在利息蛮高的嘛。那另外呢，这个央行现在不知道关税到底怎样哦。现在地缘政治的这个问题，关税的问题，新台币汇率的问题，所以现在这个金融政策、财政政策呢，挑战蛮大的了哈。那另外呢，杨金龙说不要怕哦，美元地位撼动不了，美元还是最强的，所以呢，我们不买美债哦，美债利率还是很高的哦，那4-5%的利率很高哦，你什么地方给你4-5%利率呢？买瑞士法郎吗？0%哦，买日本吗？1%哦。那另外呢，这个高盛说，川普因为一直退缩，所以到最后可能关税增加10%了，哦，关税增加10%。那10%多少钱？10%大概3000亿美元。美国进口3兆，所以呢10%大概3000亿美元。川普上礼拜卖金卡就已经收入了3600亿美元了。川普昨天财政部长说，1个礼拜他卖那个移民的金卡，而且那个金卡呢，图片是川普的相片，哦，而上面还写500万哦，美金上500万，还是纯金的。说1个礼拜7万人去抢着买，7万人，一个人500万，给他算
多少钱呢？3500亿啊，3500亿美金，就比它的关税10%还多了。卖金卡多好啊，对吧？很容易卖的，卖7万张，我告诉你，70万张卖得掉，而且那些人还不去住美国，为什么？我住美国干嘛？那些你不需要，也不用美国的健保，也不用美国的社会，都不会用，还在美国交税哦。所以川普呢很得意，这个川普，而且叫做川普卡、川普金卡哦。好吧，中美这2个大使也很有意思。中国驻美大使叫谢峰哦，美国驻中国大使叫庞德伟。庞德伟就说贸易不公平，我们2个要公平，要合理，你不能赚我那么多钱啊，你让我赚你的钱啊。哦，那谢峰呢是说啊，你要赚我的钱。第一个，对不对？你美国那么多公司在中国赚钱，你也不算，你只算贸易，贸易你只算货物，服务业你赚那么多钱，你为什么不算呢？另外呢，我要买东西都不卖啊，我要买高科技产品你也不卖啊，要买半导体你也不卖啊，对不对？观光客去你签证还不给我啊，留学生你还这个不给我的签证啊，对不对？然后呢，你偏偏说要我多买你东西，我不能只买大豆啊，不能只买牛肉啊，那个能买多少钱呢？那我怎么跟你平衡呢？美国意思说你把市场打开让我卖，那中国的意思说呢，我多买你一点嘛，但问你都不卖我啊，哦，所以这2个呢吵来吵去，其实蛮有意思的啊。那谢峰说，小院高墙挡不住大陆墙外开花嘛，就是你把高墙挡起来了，我出不去，外面很多花都在开了。我们看一下。川普的不确定性，那导致这个预期的心理。因应川普关税冲击，央行将全年经济成长率预估值3.05%维持不变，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则由1.89%调整为1.81%。而对中东战云笼罩，央行总裁杨金龙引用联准会主席鲍尔的说法。中东的这个事件导致油价的上涨都是短暂性的，认为今年的油价呢会比去年的油价来得低啊，然后呢会导致这个什么，因为整个全球的那个物价呢是缓步的下降。而台币强升，出口商喊苦，是否可能透过降息来抑制新台币的升势呢？我们还没有做这样的构想，征税的政策会越来越明朗，那这些都可以消除这个预期心理的。经济非常不好，然后通膨也显著的下降，就比较有降息的条件了。哦，不过呢，以现在目前来看的话呢，我们还没有看到那边。不要就是说守在29.5哈，那这个当然了，我稳定汇市是我们的职责。其实第2季理监事会议符合市场预期，维持政策利率不变，重贴现率、担保放款融通利率和短期融通利率分别为2%、2.375%和4.25%，利率呈现连舞动。央行将适时调整相关措施。然后呢？我觉得央行的讲话有点奇怪，就是说，针对汇率的这样的一个讲话方式，我说他不会使用所谓降息的方式去做台币的这样的一个主升。那在某种我们比较激进的人的看法里面是说，啊，你是没有打算要主升台币了吗？但看他后面的讲话也不太是。那很难得的，央行总裁杨就在这一次里面，他针对我们国内的下半年经济局势，他做了一个很明显就讲得很明白的分析，就是说他认为下半年的景气会比预期中差很多。那当然他也有解释，他说主要就是因为上半年提前拉货这些造成的，所以他认为就是说，好，出口商抛汇的这个状况可能只会出现在上半年，下半年不一定。但是这个，我觉得这个预测有点过于武断跟过于果断，那甚至也有影响未来经济状况的这样的一个部分。就是说你完全的预期就是说，好，我们整年大概制造能力就是这个样子，然后上半年我们大家努力的制造，所以大概能卖的都已经卖了，下半年的景气就会差很多。所以他给了下半年景气会比想象中差很多的这样的一个预测，所以他才做出说，那我不会用降息来主升台币。可是如果按照现有的这个状况来看，我们倒回来看当初川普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一开始的川普，其实我认为他的想法，其实在整个结构上跟策略上都是正确的。我的美国遇到了强大的经济状况跟危机，所以我必须要什么？我必须要有马斯克所率领的 Doge， 我必须要减少我整个中央政府的这个联邦政府的这样的一个花费。再来，我要降息。我要降低让我美债的息降下来，所以我马上去逼迫俄乌停战，因为油价也会造成我的压力。
但你看到现在这个状况里面很妙，马斯克的这个造，当然他有做了一些贡献，但实务上没有做到这么多。然后呢，俄乌没有办法停战，那现在又爆出了一个以一这样的一个状况。那所以我讲到这个部分，我稍微提一下前面的部分，就是我大胆的预测，就是说。整个美国，我觉得局部的冲突风险会高了，但是全面战争是不可能的，因为中美到现在，我相信这2个国家都没有办法承担什么，承担油价上涨的这样子的一个对他们国内经济的这样的一个冲击，所以看起来要整个升温的这个几率并不大。但是国际整个秩序的崩解，造成了我们现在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你看，以色列用一个所谓的是预防性攻击的这样的一个部分，这个在国际法上是完全说不通的。这就跟当年伊拉克大规模毁灭性武器的模式是一样。所以美军在现在，如果美军要介入所谓伊朗的这个部分，美军在整个国际法上面的结构里面，它没有一个正当性的说法啊，它没有任何一个正当性的说法。而如果你做了这件事情，那北韩也会有状况，然后伊朗，你不要忘记，你是没有办法完全的解决它的这些所谓的核原料跟这些部分，而且你贸然的对伊朗去做动武，有可能会引发所谓恐怖主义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我还记得哦，这20年前美国有一个影集叫做《白宫风云》，他讲的是一个理想中的这个状态。他那个时候讲说，伊朗，他有一集在演伊朗，我印象很深。伊朗出现了内部的动乱，然后造成了所谓的这个核子试爆的这些问题。美国总统是打给中国跟俄罗斯3个国家一起来分配，说这个地方的核原料你去处理，这个地方你去处理。但现在有这个状况吗？并没有。现在的状况是，美国如果对伊朗动手，反而会把伊朗推向所谓的俄罗斯跟中国，所以这会造成整个局部性的这样的一个危机。所以整体来看，我觉得现在讲回来，就是说从台湾的这个经济局势来看，就像刚才林涛所提到，我就说我没有办法想象我们的国家，我们现在有可能是下个月要投票，可是你知道在基层上面哦，我们是找不到工作人员的。我们以往的投票没有这么急促，在1个月之内就要找到所谓的投票跟监票人员的。那你想想看，大罢免这一场仗本来就是一个不该打的仗，本来就是一个正当性大家觉得有问题的仗。如果因为基层的作业人员导致所谓的有所谓正当性的这样的一个纷争，或者有所谓作票的这样的疑虑，那我跟你讲，我们就真的像当年的乌克兰那个样子。大家到处抗议啦，就觉得说这个结果不公啦，这些部分，那对整个经济也都会有影响。所以我觉得这里面几个部分，就是说国家现在真的在一个危机存亡之秋。大家看刚才2个辽宁号跟山东舰现在正在回中国大陆的路上，它现在应该在冲绳附近。这也就是为什么今天有这么多的飞机飞过来的原因，因为中国大陆也想测试一下美国现在当他把尼米兹号移到中东去的时候，他现在在日本只剩 George Washington， 那只剩乔治华盛顿号跟所谓的这个美国的这个一个 ARG， 就是美利加舰了，就特种部队的这样的一个特勤舰，在这个地方。那这整个状况里面内忧外患这么多，然后特别是央行总裁杨金龙讲的话，我觉得他如果讲对了，下半年的经济就是烂到一个极致。他如果讲错了，台币的升值也会让他如果讲错了，台币的升值，因为出口商的抛汇也会让我们的经济遇到问题。所以这个对台湾来讲都是一个压力。那我们现在真的把所有的心思放在这些政治上面，我真的觉得没有必要了。就是上半年会比预期的好，下半年会比预期的差。但目前看起来是这样。休息一下再回来。